哇，我其实一直都很纳闷，它每一代都有那个肉块。这边就舞蹈教室了，啊，进来啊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他甚至什么东西都没有，我只看到一个电暖气，进来浪费我子弹的哦。这看起来好像有哦，地图啊，总算有了。喂，怎么这么多？而且它上面明就写民居的地图。这里叫做民居，我怎么看起来像是一个小学校还是公寓啊？不应该叫民居吧？的确啊，有些人会把自己住的地方拿来再租出去，可能这个就是他把自己的地方租出去当舞蹈教室。有些好像是会这样。啊，太好了，总算有地图了。电梯的门微微开着。啊，该不会是说要找那个扳手还是什么的？你把它撬开啊，钢铁吧？好像之前不是有铁管？3楼是哦。哇！2楼、3楼、4楼。哎，等一下，这边好像另外一边，我刚刚发现到了，因为我记得好像在1楼的时候，它后面是堆超多咖啡色的木箱。怎么突然变到6楼？这个是4吗？不是吧，这根本就不是吧。话说这个公寓啊，公寓地图让我想到以前我玩那个英访消防队，长得的确是这样，可能人家日本公寓都长这样。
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雷光说的，一开始就拿到这么强烈的武器，这样好吗？这样好像不太 OK 呢，因为我现在一代啊，他除了要拿 S 级评价，然后好像还要完美结局，然后你才可以拿到最厉害的武器武士刀，就现在他就直接给你。果然每个地方都去过一下，总会抓到好东西。有了最强的武士刀，完全不用担心了。等一下遇到怪物，我们就来试试看。哦，马上就来了。呼啾！呼啾！哎，真的，摆着一段时间，它就会直接自己便当了。神器到手，已经可以天下无敌了。先存档，我可不想要再重新来拿。啊？什么？你说什么大 boss？不用，武士刀一刀给他搞定。哎，来到一个地方，然后结果这边全是空的。我记得一代好像还没有空的房间呢，感谢提醒啊！说真的，你没讲，我还真的不会特别去注意那武士刀，我可能就当做是一般景物，然后就直接离开了。这可以说是最强武器了吧？在一代的时候好像是这样啊，不知道这三代如何。千斤顶，哦，有了。千斤顶，该不会说是要顶那个电梯吧？不会吧？等末之求二就不知道。好像就一跟三有出在 PC，然后一它算是最夯的吧，然后四也是一样，因为它题材其实蛮特别的啊，待在一个地方，就是你的在一个屋子里面，而且重点是说它还有那个，一般居民，就你的房间以外还有一般居民，然后都会透过门看你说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我觉得还算有趣啊，如果有那个中文化的话就好了。安安呐，Hello，欢迎来收看呐、啊。沉默之丘在进化，雷电在复仇嘛。我们到六楼啊！我们拿到武士刀了，这种一代我没有拿到的，在这边拿到了。哈哈，懒得玩了。哈哈哈哈，毕竟这个沉默之丘它本来就是有点像是绕来绕去，绕来绕去。啊，我又不可能像是玩。把这个沉默之丘玩得像是沉默小镇，虽然沉默小镇它里面很多也是致敬于那个沉默之丘，这都叫个沉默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去那个三楼吧。
如果世代有中文呢、啊，或是稍微再重置一点，就不用说重置，你移植，然后加个中文，我想应该就不会不至于销量这么差了。有后面的归乡啊，还有其他的，实际上也是，比如说他可以多做一点。有些游戏真的是很需要中文。我看一下千金顶是不是可以用在这里？哎，没错。等一下，千金顶是这样用的吗？正常来讲，不是放在下面，然后给它一直往上升，往上升，进来可以这样左右。噔噔噔！哎，等一下，所以说我还要再拿一个东西就对了。啊，我现在东西都拢无啊，东西拢无啊。啊，再去一下其他地方看看。哈哈哈！干不过啊，原来本身就是沉默嘛。对对，让你够沉默。哎，我记得我好像不是有看到那个钢索，我好像在那个上来的途中看到那个钢索，哎，是不是可以拿那个？很好，然后你再重新回来，当你需要它的时候。他就是不跟你出现，然后当你不需要他的时候，他时常出现在你面前，然后来闪瞎你的眼睛。说真的，《生化危机》那时候真的是太夯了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哎，有一个房间里没有找到，有一个房间我没进去，看一下哦。这边是5楼，3楼。Door for 1楼。剧情真的要超有，不只要有深度，还要就是说很逗趣啊，最好是有逗趣。按照我们雷光说的，有一个房间我们要去一下。3楼没有错，啊哈哈，3楼没有错。不过也真该感谢他，他整个画质真的还有读取都变很快。不过《沉默之丘三》它新增很多那个场景死亡，随随便便就突然被干掉。我觉得是刚刚那个舞蹈教室，因为我到现在都还是觉得里面有两只大肥，两只大肥哦，啊，可是它就没有东西，所以我觉得可能在里面。仔细看一下好了，好，完全没有，完全被整了我。This is pencil。啊，看到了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真的是在3楼啊！
而且我觉得这个真是太棒，沉默之丘。为什么太棒？因为它有地图，它有地图，这是一个最重要的事啊。对啊，你们看那个三圣剑三的重制版啊，你们应该有看人家人玩过那体验版吧？它有没有小地图啊？一定要有小地图，没有小地图我迷路了，我会迷路。你们看我玩那个 SFC 的《圣剑传说三》就知道了，一定要让你迷路。有点像要剧情有趣，可以干脆直接那个把它用成蜡笔小新画好了。锁着的啊，那一定可以从另外一边出来。绿山精神病诊所，我觉得这有点不像民居吧？这根本就是那个大楼啊！有点像是那种半商业大楼吧。尤其还绕来绕去的，像那个一代啊，我也是很多地方卡住，然后有些地方也是看了攻略，然后才看清楚。不过目前卡关的部分还不至于像那个一代，我觉得这狗狗会变欸，四个狗的雕像，这东西不会过来咬我。等一下，艾丽莎，你不要自己力气好不好？你说不会咬就不会咬，等一下突然起来咬你哦。我觉得有可能欸。等一下，它上面说有裂缝，可是我砍好几刀它都没事，这花瓶是怎么样？清朝古董吗？这只是装饰品，不能用。哎，你还用这么显眼，让我看了以为是一个贵重物品，你知道吗？我先把那个锁开一下，还是说我要换成那个棍棒？而且我觉得他提示也算是不错，你路过的时候他用一个镜头，然后镜头来让你看清楚一下，就说这边有点问题哦。啊，等一下，我还没逛完呢。啊，可怜的艾丽莎，这里正在被另一个世界侵蚀，那是个由某个人的妄想的噩梦而形成的，啊，就是艾丽莎自己啊。啊，到那个里世界去了，我在表世界都还没去。Yes， 对，到里世界。No, not again. 没关系啊，我们拿到武士刀了。而且一代的我们艾丽莎明就那么纯真可爱，怎么到这第三代之后就变有点不良少女啊？
各个东西都用得很恐怖。我在想说，这个是他们是不是遭遇那个遇难，类似遇难，然后他们在逃跑的时候全部都变成这样，变怪物啊，就直接变雕像。我去，这根本立卡，这根本立卡。这根本就立卡啊。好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不容易有那个特别的对话，对这个绿红草黄草啊，结果竟然是一个枯死。Find the Holy One, kill her.喂，给艾丽莎这样这么大的压力，她会把你们全部一个干掉的，锁着的。啊哈，另外一边，你谁啊？That's what you're called now, isn't it? Cisa. And who are you? 让我想到有一部电影《星球崛起》，它里面那个星星主角，他也是叫做 Cisa， 痴汉灭世。But how do I know you're not with her? 一的时候是那医生嘛，医生的确蛮痴汉的，所以他后面被那个护士啊。She was totally brainwashed. 丽莎，好，那个护士叫丽莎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我跟你都还觉得蛮可惜的、啊，她领便当，然后不过她没死，她最后把那个医生抱住，然后一起困在里世界，就说我们要永远在一起。所以没有领便当，还 OK， 丽莎还 OK。So Harry Potter.I guess he hid the truth to keep you on his side, eh? That figures. He's a pretty sneaky guy. Don't talk about my dad like that! 哎呦，会吓到。I apologize. Please, calm down. How do you know my father anyway? I know everything. I know.About your past, too. Then tell me what's going on. You don't know even that? That's why I'm asking. If you know everything, then tell me how I could put an end to this. Not yet. 看他有没有要出那个孔纳米啊？有没有出重置？现在卡普通重置嘛？啊，史克威尔现在也在搞重置。啊，看那个孔纳米啊，他要不要也来搞重置？Sony 好像没有重置哦，没看过他有重置的东西。微软好像也没在搞重置的，都是直接出新作。啊，可怜啊！他爸爸就这样领便当了。双氧水。等一下，我捡了一大堆东西，经常用于消毒伤口的药，就是上药的时候喷出泡沫。我觉得这应该后面会用到。我现在有20个诱饵，60发散弹枪，219个手枪。我觉得我们的那个艾丽莎，她真的是军火库了吧？这二氧化锰加入稀释过的过氧化氢，它、啊、不就是双氧水吗？过氧化氢就是双氧水啊 ，H2O2 啊。
就会产生氧气，氧气本身不能燃烧，但是有助燃作用。用绞碎的蔬菜或内脏代替二氧化硼。所以我们要去找蔬菜吗 ？Vegetable。OK。感谢建议。市场的确，主要是 Konami 应该也没那个本钱吧？你自己看，卡普空为了做那个重置《魔物猎人》，花了多少钱？史克威尔应该也差不多，也是砸大成本。门锁坏掉了。曾经觉得说市场可以提升一下，《沉默之丘》算是早期非常棒的一个作品啊。嗯哼，嗯哼，等一下，那我电梯吗？电梯吗？啊，真的，很像那个绿草还黄草，对对，超像的。要找到我的家才会看到那个。OK OK。有怪物哦。哎，结果到这边之后什么怪物都没有。哦呦。好恶心啊。他好像是要用那个氧气吧，而且他说要捏碎的蔬菜啊。蔬菜的话应该是那个，而且他说内脏也可以，内脏也可以。依照雷光所说的，我们可能是要先回去家里面。Go home。之后再找蔬菜啊。我觉得那个刚刚那一幕真的是蛮惊悚的，就在你背后。不过我要先去其他地方，说不定还有其他选择。像那我玩一代，它好像你有些道具可以现在直接用，你也可以之后，然后什么时候再用，然后会依照用的不同会有不同结局。所以我最好就是先不要依照最快的方式。刚刚是三楼吼，哎没有，三楼二楼。等一下我看一下地图。啊，对，二楼。那我现在去三四五六，也许换那个蔬菜之后可能会有不同的结果。合体吧。哎，对哦，我其实可以看那个啊，我记得女主角她有带那个钥匙，就可以直接看。102
雏菊别墅公寓，在一楼二号吧。照他这么讲，应该是一楼二号。锁着的，太好了，锁着的。然后他又，他要让你来这边，那这样又到底有何意义？嗯，总觉得怎么样？啊哈，应该有怪物了。这听起来怎么好可怕啊？五十刀！啊啦！哎，也不怎么样嘛，小怪物，小怪物一个，不足为惧。What happened?能把异世界拉过来跟现实合体的精神力，根本就是魔王等级的存在。好像本身艾丽莎拉就是大 boss 啊。在她原本是一个和蔼可亲的小妹妹，但是被遭受了学校的霸凌。然后电影版里面她好像又变成说被社工侵犯了一轮。所以他整个对那个人体什么的都已经不太信任。游戏里面是他的母亲啊，把艾丽莎他献祭，然后结果艾丽莎没死。蔬菜吧，去找一下蔬菜。说的也是哦，为什么会想说要利用他呢？趁被他惹火，他直接把你们全部干翻。不过我觉得他最好是改一下，有一些不能进去的门啊，他就应该要直接。那就应该要直接那个设定不要存在好了。来来来，呼啦，过不来的啦！啊，我好厉害，好像就刚刚那一幅画，说什么火可以净化一切。根本就过太爽，说真的，真的有道理。火柴，我看动画是已经遗忘了，遗忘了那些恐惧。走吧，我们去另外一层楼。表世界不提，你世界可以直接把它摧毁，对不对？
哎，等一下，我去二楼那边看看。你像你说那个植物啊，我也觉得说很不一样。